夜冷風如刀，江南柳氏山莊，彼岸花開，艷紅得像血。蕭無痕站在山莊門前，斷雲刀輕扣地面，發出清脆的聲響。他的刀3尺7寸，未出鞘時已帶殺氣。7日前，他與柳氏山莊莊主柳無塵約戰，斷雲刀對彼岸劍，決一高下。可今晚他剛踏入山莊，迎來的卻不是劍光，而是一雙冷若寒星的眼。柳絮，柳無塵的二妹，江湖人稱玉面羅剎，白衣如雪，腰間一柄軟劍，劍柄著着一朵血紅絹花。蕭無痕，你來晚了。柳絮聲如銀鈴，卻藏着一絲悲涼。義兄死了，死於昨夜，一劍穿心。蕭無痕咪起眼，目光落在他腰間的絹花上。柳無塵的彼岸劍，無人能擋。他怎會死？柳絮輕嘆，轉身引他入莊。兇手未知，謎團未解。你若想知，隨我來。山莊內，彼岸花叢環繞，香氣濃烈，掩不住一絲血腥。蕭無痕望着花叢，心頭一諗，這場刀劍之約，恐怕是變了殺局。柳無塵的屍體躺在彼岸花旁，白布覆身，胸口一抹血痕，猶如花瓣。蕭無痕掀開白布，見劍傷乾淨利落，直透心臟，無半點拖泥帶水。好劍法！蕭無痕低語，目光掃過花叢，地上有3個淺淺腳印，似是兇手匆忙離去留下的痕跡。柳絮站在一旁，冷冷道：義兄死時，無人聽到動靜。兇手是高手。蕭無痕撿起一瓣彼岸花，輕嗅，這花有毒。柳絮一驚，搖頭：彼岸花無毒，只是香氣濃烈，濃烈到能掩蓋毒香。蕭無痕的俊臉笑得淡然無痕。兇手用毒，讓柳無塵失去反抗之力，再一劍致命。柳絮水靈的眼中閃過意識，卻未反駁。他緩緩抽出腰間軟劍，劍身如水，寒光流轉。這是義兄的彼岸劍，如今我繼承了他。蕭無痕，你若查出兇手，我便代義兄與你一戰。蕭無痕望着他，目光在他唇邊一抹嫣紅上停留片刻。好，但心喘，恐怕你不是我對手。內堂，柳氏山莊3大護法已在等候，鐵掌堂烈，飛針騷軟，鬼斧陳漆。他們神色各異，卻都帶着戒備。蕭無痕掏出一封泛黃信紙，上書4字：彼岸藏秘。旁邊還有一瓣乾枯的彼岸花。有人請我來。蕭無痕淡然道，但他已死了。無眉的騷軟嬌笑掩住半邊臉。蕭大俠，秘密或許只是傳說。你若執意好管閒事，只怕亦會死。蕭無痕不答，目光如刀鋒刺向他，像想刺破他話中破綻。翌日清晨，山莊內多了一口棺材，黑漆無名，靜靜置於彼岸花叢旁。棺蓋未合，裏面空無一物，卻透着一股莫名的陰寒。這是兇手送來的嗎？唐烈沉聲道，像是個警告。蕭無痕未語，目光掃過眾人。柳絮站在花叢邊，白衣勝雪，卻似比花更艷。他走近蕭無痕，低聲道：今晚來我房中，我有線索。夜深，柳絮的閨房，孤燈搖曳，香氣縈繞。他斟了杯酒，遞給蕭無痕，笑得無味。是我的酒。蕭無痕接過，輕嗅，有毒。柳絮不驚，嬌笑道：蕭大俠真會說笑。不好笑。蕭無痕將酒杯放下，指尖劃過他的手腕，停在他脈門上。你的脈跳得太快。柳姑娘，你在怕什麼？柳絮眼中閃過一絲慌亂，卻瞬間化為柔媚。他靠近，衣袖輕拂，帶起一陣幽香，身子幾乎貼上蕭無痕。我在怕，你不信我。他的唇紅得像彼岸花，近在咫尺。蕭無痕未動，卻感到一股熱流自心底升起。柳絮的手輕撫他的胸口，聲音如絲。蕭無痕，你可知江湖多險，唯有真情可依。燈影搖曳，兩人身影交搭。他的軟劍靜靜躺在床頭，劍柄的絹花卻似在滴血。蕭無痕握住他的手，目光如刀，
柳絮，我真猜不透你心思。柳無塵剛死，虧你還有這種心情。柳絮一怔，推開他，眼中閃過一絲冷意。不解溫柔，何必來此？蕭無痕笑笑，從袖中取出一根細針，針尖泛藍。這是蘇遠的飛針，昨夜我在花叢找到，針上有毒，與你房中的酒香相同。柳絮臉色蒼白，咬唇道：你認為我殺了義兄？不，蕭無痕搖頭。但兇手你們柳莊中。翌日，蕭無痕召集眾人於內堂，他將飛針置於桌上，緩緩道：柳無塵之死，藏三重殺機。第一重，毒。兇手用彼岸花香掩蓋毒氣，讓柳無塵失去反抗之力。第二重，劍。兇手的劍法乾淨，與彼岸劍吻合，但卻非柳絮所為。第三重，針。蘇遠的飛針落在花叢，欲嫁禍柳絮，卻暴露了他的野心。蘇遠怒道：蕭無痕，你說我殺了莊主？蕭無痕不理，轉向陳七：鬼斧陳七，你善意容與暗算。昨夜你亦容成柳無塵的模樣，試圖挑起內亂。你想要的是彼岸花下的藏寶圖。陳七冷笑：證據呢？證據？蕭無痕目光一閃，指向棺材。柳無塵根本沒死，他就藏在你們之中。眾人一驚，陳七猛地抽出匕首，卻聽一聲劍鳴，柳絮的彼岸劍已架在他頸上。同一刻，唐烈笑着站起，卻瞬間僵住。他掀開人皮面具，竟露出柳無塵的真容。好眼力，柳無塵嘆道：我假死，只為引出奪圖之人。沒想到暴露的不止陳七，還有你們的野心。蕭無痕笑道：那個屍體必定是鐵掌唐烈無疑。他於花槽下取秘圖時，被柳無塵一劍穿心。但所謂藏寶圖卻是一幅空白絹帕。柳無塵冷笑：秘密從來不是寶藏，而是人心。陳七被擒，蘇遠烈低頭無語。柳無塵望着蕭無痕，眼中閃過一絲複雜。蕭無痕，你既查出真相，可願與我一戰？彼岸花叢，刀劍相對。蕭無痕的斷魂都未出鞘，柳無塵的彼岸劍卻已寒光4日。二人距離近在咫尺，刀光劍影都同時閃亮。柳無塵挺劍，劍光如水，20種變化全都刺向他心口。蕭無痕終於拔刀，刀光一閃，劍斷，血花綻放，卻不是他的血，而是柳絮的。你不該愛他。蕭無痕低語：柳無塵的心從不在你身上。柳絮撲入他懷中，用身軀擋住蕭無痕絕快的一刀，血染白衣，紅如彼岸花。蕭無痕，我從未害人，只是愛錯了。蕭無痕收刀，望着柳無塵，目光冷如冰雪。你的劍不配叫彼岸。柳無塵沉默，轉身離去。彼岸花瓣隨風飄落，猶如他的淚。蕭無痕抱着柳絮的屍身，輕聲道：江湖無情，唯有真情可貴。可惜你我都晚了一步。夜色中，他孤身離去，斷魂刀輕扣地面，聲聲如嘆。